夏日饮品畅享了啊，想喝哪种饮料随便加，10块钱一次，欢迎品尝啊。夏日饮品畅享了啊，老板，你这饮料随便加吗？是的，根据你自己的口味啊，想加几种饮料都可以，饮料都是冰镇过的，保证啊你喝完以后顿时感觉凉爽。行，那我一定试一下最新的网红喝法。没想到我自己做的这么好喝，比外面奶茶店的喝多了。走了，老板。好喝以后就常来啊，以后还会推出更多饮品的。看那个人的反应，好像挺好喝的。他只用了两种，那我用更多种岂不是更好喝了？试试去。老板，帅哥，要尝试一下自己做的饮料吗？多种饮料随便选。给我一个杯子，我看看都有什么口味。如果你不好做选择的话，我也可以给你一些建议哦。我加点这个，矿泉水就算了。哎，老板，这个是什么？帅哥呀，这个啊是苦瓜汁，苦瓜汁呢单喝还可以，就是你加进去呢可能有点奇怪。哼，谁说不能喝？我看你是心疼你的材料吧，这苦瓜汁是清热解毒的，我就不信。哼。好了。帅哥，呸！哎呀，我说老板，你这是什么饮料？我已经提醒过你了，谁让你胡加乱加的呀？你这是什么饮料啊？我还是回家喝水吧。哎，你这什么人啊？这是。欢迎关注董爷，每天给你不一样的精彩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就在下方点个赞呗。